2020年12月6日，大角星人理事会，精灵王国在第五维度，传导丹尼尔斯克兰顿，译者马克兔文。大家好，我们是大角星人理事会，很高兴与你们联系。我们一直在研究你为2021年及以后创建的新时间线，我们很高兴看到你通往第五维度的旅程变得更加有趣和令人兴奋。你一直在想办法让旅途更有趣更坎坷，同时也一直在努力尽量减少沿途的伤害。在这个时候提升到地球的第五维度是一张黄金门票，这是一个巨大的机会，有很多灵魂想要这样的经历。你们都很幸运，知道意识的转变正在发生。你们中大多数人都认识到自己不仅在其中扮演了角色，还创造角色的体验。这就是我们想让你认识到的，你不仅仅处在一段旅途中，而且也在创造这段旅途。现在是你们好好享受的时候了，把自己看成是你们天生的造物主。你们最近为自己创造的一条时间线，涉及到与精灵王国的更大联系，比你们在地球上的时间更久远。这意味着会有更多的精灵目击，更多的精灵互动，更多的精灵与人类的共同创造。如果你有幸有一个孩子，或认识一个孩子，让孩子指引你去精灵所在的地方。如果你自己没有这个能力，就让孩子开启与精灵的对话，让精灵引导你走上扬升之路，因为他们就在你要去的地方，他们知道道路，知道你在第五维度会过什么样的生活。他们非常接近于人类，但却不是真正的人类。我们所说的人类是指地球上的人类。你有这些了不起的支持者，他们想要帮助你，想要为你服务。现在你有了一个全新的时间线，他们可以扮演重要的角色，帮你享受这段旅程并玩得开心。当你放下恐惧，放下压在自己身上的重担，允许自己成为你内心的孩子时，不仅要相信精灵，还要认识到他们有很多东西可以与你分享。尽可能地走进大自然，哪怕在寒冷的月份里，邀请他们进入你的家，邀请他们参与你的计划。记住，你现在看不到他们，并不意味着他们不在，更不意味着他们不和你一起参与这个旅程。他们是其中的一部分，渴望与地球上更多的人类接触。帮你自己一个忙，与这些在第五维度里为你们守护空间的美丽存有联系。我们是大角星人理事会，很高兴与大家沟通。